你知道吗？着急就是业力，很多因果来源于此。首先记住，着急是没有用的，事缓则圆。当事态发展不利于你的时候，定为上策，越急越容易搞砸，搞砸后又后悔，从而形成恶性循环。这都是因为你的心乱了，欲速则不达。着急有时候往往是贪欲外显。为什么呢？因为着急的情绪总是来源于对结果的过度渴望，太想要得到了。这种渴望反映的就是内心的贪欲。我们总是想要，总是抓取，攀援，这其实就是一种向外求。我们已经被训练的习惯性外求，习惯于用大脑思考，很少去回光返照，关照自己的本心，照顾自己的本性。人一旦被情绪控制，劫难就会到来。逆境如同沼泽，慌张只会让你越陷越深。当人成为情绪的奴婢，量子能量波动就会混乱，不可控的逆境就会来。陷入负面情绪里，如同踏入沼泽，慌张、焦虑、恐惧、愤怒，只能越陷越深。任何棘手的问题，越心烦意乱越解决不了。心乱则百病生，心静则万病息。静能在宁静中恢复生命之气。当你沉住气，静下来，开始觉察自己的起心动念，就链接了内在高我。你会发现心中智慧不断显现出来，这就是观自在的宇宙智慧。千灾百难，静可保命。只要你能静下来，你的量子波动将和一切美好事物发生共振，就能吸引世间一切美好的东西，万物都会疗愈你。你将从静中改变了自己人生命运。宇宙万物之根即是静，静不下来的人，根扎得不深，枝叶不会茂盛。静随心转，一切皆由心造。凡是人生顺风顺水的人，都是静得出奇的人。平常生活工作中，我们有时避免不了会着急，或很急切地要解决一件事情，或因愤怒而着急，然后做出不利于事情发展的行为。但我们需明白，着急、烦恼是一个人心念活动的结果，与我们过往的业力有关。现在的心态与行为模式是受到了过去行为的影响，现在的这些心态又会继续作用于当下和未来，这就是业力。着急通常源于对某些结果的强烈期待，愤怒、恐惧或不安，这是心智的一种反应模式。这种模式往往根植于过去的经历、习惯性思维和未解决的情绪造成的，这些都是业力累积的一部分，是过去行为习惯的延续。比如，一个人从小在高压环境下长大，成年后面对工作或生活压力时更容易感到着急，这是过去经验在心理层面留下的痕迹。比如，一个人之前的情绪缘由从未解决，那后面的业力也会更多。佛中的贪嗔痴的展现，三毒贪、
渴望、嗔、愤怒、痴、无知可以驱动着急情绪，比如对于成就的极度渴望，贪导致对结果的过分焦虑，对他人的成功产生嫉妒、嗔而急于追赶，对现实情况的误解或忽视，痴造成不必要的紧张，持续的着急心态会冲动或做出不理智的行动，这些行为本身又成为新的业力种子，影响未来的发展和心态，造成心态与行为的负面业力循环。这是因为我们缺少培养正念和智慧以洞察事物的真实本质。着急往往是缺乏正念，对当下的全然觉察和智慧对事物缘起、无常性的深刻理解的表现。这是过去的我们没有培养这些品质的业力结果，所以将着急视为业力是提醒我们，情绪和心态是因果律的一部分。通过觉察和转化这些情绪，可以改变未来的业力轨迹，导向更加和顺的生活方式。如何减少着急业力的发生？一、解决问题时，用一种慈悲的心去洞悉人性的奥秘，去理解他人的局限性，用这样的态度在土壤中播种善因，预期这些善因将在未来结出和谐与理解的果实，改善个人的业力循环。二、在寻找解决方案的时候，追求双方都受益的结果，而不是单方面胜利。这种做法不仅解决了即时问题，还积累了积极的业力，为将来建立更加稳固和正面的人际关系网络。三、言语的正向力量，在交流中使用积极、建设性的语言，避免负面批评或攻击性言辞，因为每一句话都在塑造你的业力，即使是对方触碰了你的底线，也应避免伤害和攻击他人的话语和行为，只需坚定且严肃地告知或沟通，明确告知如果再次发生类似情况，你将不得不采取的措施，比如减少接触或寻求外部以及法律帮助。立边界是自我保护的重要步骤，也是对事件中所有人负责任的表现。四、明确目标，在介入任何问题之前，首先要明确你希望通过解决问题达到什么具体目标。五、收集信息，全面了解问题的背景、各方利益、情绪状态以及可能导致问题升级的因素，这包括倾听所有相关方的观点，收集客观证据。六、识别核心问题，从表面的争议中提炼出真正的问题所在。有时，表面的争吵可能掩盖了深层次的需求或误解。七、逐步推进，如果一次性解决所有问题是不可能的，可以采取分步走的策略，先解决最容易达成一致的部分，逐步建立信任和合作的基础。八、耐心与恒心，在解决复杂矛盾时，保持耐心。我们要认识到改变可能不会立即发生，正如业力效应需要时间显现，
持久的善意和努力终将带来积极的转变。9、培养同理心，尽力理解对方的立场和感受，即使不同意也要展现出尊重和同情。这样的行为能够软化对方的立场，促进双方的心灵连接，同时也是积累良好业力的行为。10、宽恕与放下，在处理完问题后，尝试宽恕对方，不是为了对方，而是为了自己内心的平静。宽恕并不意味着忘记或允许再次发生，而是释放内心的怨恨和痛苦，避免这些负面情绪成为自己未来的负担。天道或自然界的规律，如季节更替、日夜交替，都是宇宙运行不息的自然法则，体现了不变的秩序和平衡。一切现象都是因缘和合的结果，遵循着无常和因果法则。在这个世界上，无论发生什么事情或者存在什么事物，都不是凭空出现的，而是由许多的因素和条件相互作用，配合在一起造成的。比如种一棵树长大，不是突然之间地里就长出来的，而是需要种子落在合适的土壤里，有阳光、水分，再加上时间，这些条件加在一起，树木才能生长、开花结果。再比如，两个人成为朋友也不是无缘无故的，可能是他们有共同的兴趣、经历，或者通过某些事情互相帮助，这些都是缘，加上彼此愿意交往的意愿，这样友谊就形成了。所有行为不论善恶，都会产生相应的后果，这些后果可能在当下显现，也可能在未来的某个时刻成熟。任何的结果都不是孤立存在的，背后都有其复杂的原因和条件在起作用。所以我们着急是不必要的。万事万物都有其规律，国有国运，家有家运，人也有各自的命运。一条路要走1000步才能达到，你非要用800步是不可能的。所以着急是没有用的，着急只会造成你现在与未来更多的负面业力。但不着急不等同于接受宿命论。宿命论是指一切事件都是注定的，无法通过自己的选择或努力来改变未来。而我们强调在内在修行的哲学体系中，提倡的不着急更多是一种心态和视觉以及思维的调整，强调的是活在当下，接受现状，并以智慧和正念指导行动，而不是被动地接受命运的摆布。不着急鼓励的是一种平和与觉醒的态度，认识到自己的行为和心态对现在和未来有着直接的业力，通过正念、慈悲、智慧的培养，个人能够更好地理解因缘法则，即每一个行为都会产生相应的结果。但这个过程不是宿命的，而是可以通过个人的努力和选择去导向更加积极的方向。不着急意味着理解并接受事物的自然进程，同时积极的、有意识地做出选择，以促进内在成长和外在环境的改善。
它是一种主动的态度，强调在顺应自然法则的同时，发挥个人能动性，而非消极的放弃努力或对结果无条件的顺从。记得用一种慈悲心去洞悉人性的奥秘，用一种慈悲心去理解他人的局限性，用一种慈悲心去理解他人的欲望、立场和利益，这样才知道他人说的话和行为背后的原因，然后再以一种合适的方式去引导事情的正向发展。这样做的原因是，你的心态、格局和境界会获得大上象限。我自己创造的成语，大意是个人通过修行以及正面向上的发展趋势所能达到的一种高级的心灵状态与境界。首先获益的人是自己，其次是你身边的人，但别忘了，我们需要真正洞悉和理解的人是自己。先爱己，再爱他人，先度己。我们能度且唯一能度的只有自己。当下的你，只要能让自己的心慢下来，你就比别人更容易成功。因为着急也是业力，太过注重结果的时候，行走的步调就会紊乱。匆忙赶路的过程中，双脚触及地面的力度就会减轻，如此生活就会有失踏实，进而降低生活成功的质量。道德经有言，孰能安以久动而徐生。真正的动是明明白白而又充满意义的动之徐生，心平气和，生生不息，而是建立在心境基础上的外在运动。在进到极点后，要能启用启动，动以后则是生生不息，永远长生。徐生的含义也可以说是生生不息的长生妙用，它是慢慢的用，这个观念非常重要。动之徐生也是我们做人做事的法则。道家要人做事，一切不暴不躁，不乱不作，一切要悠然徐生，慢慢的来，态度从容，怡然自得，千万不要气急败坏，自乱阵脚。现在几乎每一个人都是每天争分夺秒，忙忙碌碌，事事穷紧张，为了追求欲望在拼命玩命，不注重自己的身体能量以及信用，急于求成，这与动之徐生的精神是背道而驰的。还而图之则为大利，急而成之则为大海。无欲速无见小利，欲速则不达，见小利则大事不成。那些着急争分夺秒，想要成功，想要获取财富的人，往往是求而不得的。因为越着急，走得越快，就会忘了自己当初是为什么出发。稳而思进，慢而有为，才是当下我们最需要的生活和工作真谛。我知道当下很多人都处于一个很难的、很痛苦、很焦虑的一个状态和阶段，但是偏偏这个时候你越不能着急，因为着急的业力很可能会将你再次拖入更深更黑暗的深渊。在日常生活中，我们经常听到人们谈论情绪稳定的重要性，
也经常看到视频和文章中提及情绪稳定的重要性。交朋友要交情绪稳定的，择偶要择情绪稳定的，自己要做情绪稳定的人。情绪稳定已被视为人际交往中不可或缺的宝贵品质。大家都认识到了情绪稳定的必要性和诸多好处，却发现难以将其付诸实践。我们往往忽视了一个重要的事实：情绪稳定的背后一定是有一个强大的信念，也可以说愿力做支撑。这种信念不是空洞的愿望，而是一种坚定的决心和强烈的渴望和无条件相信的能力。这几个因素指引我们在面对挑战时保持冷静。一、真相揭示。想象一下，你曾经是一个情绪波动较大的人，但在某个时刻，你决定改变自己的这种习性。你开始阅读关于情绪管理的文章和书籍，或是心理学书籍等，开始慢慢地理解并认同其中的观点，觉得说得很有道理，并确信自己已经能完全控制情绪了。然而，当真正遇到冲突和压力时，就有的反应模式和思维习惯依然占据着上风。你可能会立刻表现出愤怒，并说出一些冲动的话语。这些话语虽然可能是真实的，但可能因为缺乏更委婉的语言或时机不对，而导致双方陷入无休止的争执吵闹之中，尽管事后后悔不已。而核心所在，为什么明明知道情绪稳定的重要性，却总是难以做到呢？一次次的还是没有任何改变呢？关键在于缺乏足够的内在动力。这种动力来源于强烈的愿力，一种发自内心的渴望改变的强大意愿。这种改变不是为了他人，是为了提升自我，是为了实践于更大的世界，去到更大的世界。有了强大的愿力，你就会有了清晰的目标，有了目标，你就会按愿力和目标的指引，在日常生活和工作中做出符合你目标和身份的行为。这样的愿力和目标能够激发你内心深处的力量，为自我完善提供源源不断的动力。插个题外话，为什么我说的是愿力而不是愿望呢？因为愿望是人内心的一种期望或希望达成的目标或状态，它更多的涉及到个人的期望和理想，而愿力一种强大的意愿所转化成的力量。这种力量能够推动人采取行动去实现愿望。在一些领域中，愿力被强调为一种能够驱动修行者向着某个精神目标前进的动力。我前面的影片也有写关于愿力的内容，可以在我的视频页搜索愿力2字找到相关影片。3、实践路径。当你拥有这样的愿力时，即使再次遭遇挑战，你也更有可能采取积极的态度来应对。你会更加自觉自如地调整自己的情绪，避免让他们影响判断和决策，阻碍自己修行。在处理棘手情况时，你会更加倾向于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
而不是仅仅停留在情绪化的层面上。4. 结语。情绪稳定不只是表面的平和，更是一种深层次的转变。这种转变需要强大的内在信念作为支撑。只有当我们真正意识到自己的目标，并且愿意为之付出努力时，才能实现真正的知行合一。深入理解了情绪稳定的本质，我们可以更好地认识到，要达到这一状态，需要的不仅仅是对理论知识的了解，更重要的是内在动力的培养和信念的建立。通过不断的实践和自我提升，我们能够逐步实现情绪稳定，进而进阶更上一层的生活，也许是精神层面，也许是物质层面。记住，强大的愿力会帮你实现，也能托举起你心中柔软的地方。记住，一定要在世上去磨练自己。有缘人，感谢你看到最后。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回复一句稳而思进，慢而有为，唯有慢下来，才能心神安定，厚积薄发，收获成功。愿你时时刻刻都好运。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随缘加入会员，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随喜转发，传播善知识，功德无量。